大家好，我是飘饼，我来自新加坡。这一次 TechPro 的支持下，我们真的完成了采购。那我们4月份去了中国参观他们的农场，在那里有了很多的启发和灵感。那他们的售后也非常的专业，我们都在这里把机器调整的非常的精准，也很好。那这一次真的感谢他们特地的来到新加坡，帮我们把这个工厂建立和设定好。这一次真的就感谢他们。